接下来方程老师要讲第二题，第二题呢说、n 是自然数，如果八倍的 Pn 取七会等于 Pn 取八，那请问 n 等多少？好，那我们之前已经讲过，就是 Pn 取 m 应该是 n 阶乘，然后 n 减 m 阶乘，对不对？好，或者说从 n 开始乘，好，这个也可以 n 开始乘 n 减一，乘了 m 个，好，总共 m。好，这是两种想法。好，那这边我就直接用第一个公式。那现在这个七，那就是 n 减七阶乘。那这个八就是 n 减八阶乘。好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一看到这样子的话，我发现这个 n 不会是零啊，因为 n 是自然数，所以它可以消掉。好，这是一乘二乘到 n， 它不会是零，所以可以消掉。好，两边同约分。那这边也可以约分哦。那这边约分要怎么约呢？好，这个是。这两个 n 减七跟 n 减八哪一个大？减七嘛，减掉比较少，刚刚比较大，减多的比较小，这比较小，这比较大。意思这个是什么 ？n 减七再乘上 n 减八，再好一直乘到二乘到一。好，那所以后面这里其实是 n 减八阶乘，这边也有 n 减八阶乘，两个 n 减八阶乘就可以约掉，约掉。所以约掉之后，它还剩下一个 n 减七，所以上面分子有一个八。分母约掉之后会剩下一个 n 减七，好 ，n 减七，那就不用阶乘了，因为后面都约掉了，好，那这个都约完，上下都约完，所以就等于一，好，那你当然就八就会等于 n 减七啊，那 n 就等于十五，好，八就 n 就等于十五，所以第一小题就这样子啦。那第二小题他说，如果 m 减四倍的 Pm 取二，好 ，Pm 好取二会等于。P 的 m 减一取三，问你 m 等于多少？那这个因为只有二跟三而已，其实就是 m 乘下来乘两个，所以这个就是 m 乘上 m 减，那这个就乘三个 m 减一乘 m 减二乘 m 减三。好，那这个写成这样，其实这个 m 就要比二还要大，就是你有几个不同的东西选两个出来排列嘛，当然这个 m 要大于二哈，写成这个样子是 m 要大于二。本身你要知道这些事情，好，那所以它写成这个样子 ，m 既然大于二，那这个 m 减一就会大于零，大于零，两个都一样就可以约掉，好，它不会等于零，就可以把它约掉。好，那约掉之后你就把它乘开，啊，这边也可以把它乘开，啊，乘开之后你发现，这两个 m 平方也可以要约掉，啊，可以约掉，所以把减五 m 移过来，啊，就五 m 减掉四 m 呢，剩下一个 m， 啊，剩下一个 m， 那这边。5m 过去是剩下6，所以我们大家就 m 等于6，看看有没有。